广化律师讲过一句话，他说世间人啊，为了赚大钱啊，都会拼着老命，还没有目的呢。那一堆钱在临命中什么都用不上呢。我们想要修行菩提的人，能不吃苦，能不精进吗？所以你看那个广化律师的，他在怎么生病，他每天送那个弥陀经的送七次，每天念佛念几万声，这个非常让人赞叹的，这种精进实在是不得了。他无论生得多重的病，乃至手发抖，手一直发抖啊，因为他的脑部开过刀啊，这口水啊，有时候我没办法控制，生病重病开过刀，人家那个弥陀经打开来，每次诵经都点香，都点香啊，点一支卧香，卧香，文化历史都这样，点卧香，放着，合掌，每天念弥陀经七次，到他往生前没有间断，除了开刀的那个时候没办法了，在医院呢来念佛，哎，你看他坐在那边，他就是念佛，因为他脚不方便了，那就念佛。那广化律师要往生的时候，他们就在坐着啊，有闻到青莲花的香味，那是坐着香。我赶过去的时候，他就坐着往生。那种重病的人，那种坚持，那种意志，到死亡都不认输，不让业力转走，他到面对死亡一样这样自在。所以讲到这个无德疲怠，就是勉励大家要精进，好好的念佛，用本妙本明本净本真的心来好好念佛。